好，搭飞机如果说有这个 Hello Kitty 来陪伴，是不是比较开心？台湾长荣航空继开创了 Hello Kitty 彩绘机直飞美国的服务之后，最近啊，在这个董事长张国伟的带动之下，亲自首飞 Hello Kitty 牵手机到巴黎，加入巴黎到台北的直飞服务，要让更多的民众感受到这 Hello Kitty 飞机的迷人魅力。那么长荣表示啊，这是从1993年开始飞巴黎之后，第一架777-300ER 机型的这个 Hello Kitty 牵手机。那么所这个提供的这个飞行服务，当然跟其他不太一样，因为你会在这个机上看到好多的这个 Kitty 的东西。那么即日起，每周四往返台北与巴黎，透过机上38个商务舱、64个精英舱以及211个经济舱的空间设计，将陪伴旅客一起度过这美好的飞行时光。